你老这么看着我，没法施展啊。我看我的，你施展你的，有什么相干吗？那我就动手了。梁君，干什么呀你？没偷过呀。可能是不行了吧？啊！这一集穿越到不，最好重新铺一下，浮出点花是最好。夫人，夫君，哎，快来帮我看看，你说这条路铺个什么花样好呢？青石板啊。那不跟侯爷府一样了？这是休闲的园子，要有点花样，有点格调才好。哎，夫人想铺什么就铺什么吧。二女呢？啊，我把她安置在那边了。小侯爷，夫人，这是那个兰陵公主拿过来的兔子。哦，他人呢？她走了。那这兔子呢？炖了吧？炖了啊，得嘞。夫人，进屋吧。啊？今天的兔子肉真好吃啊！公主送的兔子岂能不好吃？好吃，你怎么一口也不吃啊？妾身自小就不喜欢这怪味。怪了，真是一点口福也没有。羊肉的膻味儿，兔子肉的土腥味儿，都受不了。还有，兰陵公主身上的味道，妾身也不太习惯。你别扯了，晴晴，她身上就是我们家花露水味儿。你干嘛？这天色不早了，回去歇息吧。我有点害怕。是啊，这园子这么大，又是刚住进来，肯定会怕嘛。上来吧。夫君，抓紧做卫生巾吧。其实我一直在研究这个改良的方法，努力让用上更好。我想尿尿。尿去啊！我害怕。让小蝶陪你去。我不想让他听到我的声音，我害羞。夫人，这孩子胆小，你就陪他去尿一下。我，我也不敢。拼了！我来给二位夫人壮胆，咱们去尿尿。这次装的不错，上次在侯府你这是左装右装装不好的，不错啊，有进步，有进步。小侯爷、夫人、大夫人，侯爷，你们这是？你们这是干嘛呢？那个钱管家吩咐让我们装置这园子，然后二娘子说了，这园子的院子它多，让都装上这侯府这样的土电话。哦，你忙吧。哎，你不保护我？昨日烛火，半片粥香脆，哪有唐人不懂得陶醉？我苦中你窈窕，岸上有一回，一塔万里雨水相随。子豪，你穿错了子豪。嫁妆
既然二娘子过来了，这次就让她在这儿看家护院吧。给他带上灯笼就好了。王子豪啊，王子豪，你害得我们睡不着觉。看来今天你是不敢回房睡了。干嘛呀？小侯爷，公主来啦！啊，快请！慢着，什么事儿？走。哎呀，哈哈，公主殿下！哎，这位就是我跟你说的兰陵公主，快给公主见礼。贱妾给公主殿下请安。果真一个风流俊俏的美娇娘啊！贱妾惶恐，蒙公主谬赞。王夫人客气了，今天来我也没有什么别的意思。一来呢是见见新邻居，二来呢也是看看我这仰慕已久的大唐第一才女。对了，昨天我差人送来的兔子味道怎么样啊？哎呀，那可是我亲自捕获的。谢谢公主赏赐。哎呀，公主送来的野兔味道鲜美，果然不同凡响啊！在下谢过公主的赏赐，对公主的厚爱真是感恩戴德，一言难尽呐。贫嘴。哎，王夫人，来，跟我。快走，晨练去。啊！快走，让梅夫给你耍一套降妖除魔刀。小侯爷，秦小公爷到了。公主安康，夫人安康，四爷是来上课的，正是。坐吧。哎，子豪兄，四爷兄，子豪兄啊，四爷兄这次来上课远了点儿，不烦躁吧？哎，远虽远点儿，可这环境通幽，景色宜人，有何烦躁的？哈哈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请进，请进，请进。公主请。今天我也长长见识，来听子豪上堂课。我有什么地方说的不对的，还请公主指正啊。四爷啊，昨天布置的作业完成